当年就是刘惜君这半死不活的演唱，直接给主唱队友王鹤也干懵了。这应该是王鹤也最高兴也最后悔的一次合唱。当初在天赐的声音节目上，刘惜君仅用这一扭就直接将抖音变为了他的专场。因为刘惜君本身只是一个辅助嘉宾，但是在他这半死不活的眼神以及演唱之下，刘惜君却是反客为主，一开口直接砸碎了王鹤也的场。取一杯天上水，照着明月人世间，晃呀晃，爱恨不过是一瞬间，红尘里飘摇。要知道彼时的刘惜君才刚刚回归乐坛，因为前几年嗓音疾病的影响，刘惜君本以为这只是自己回归的一次起点，但是却没有想到自己长达3年病痛的苦熬，仅是刚刚归来就直接又回到了巅峰。我3年的时间失去了我的声音，刚刚开始的时候我以为自己感冒，然后到半年、1年、2年、3年这样子。然而老人们都说吃一堑长一智，但王鹤也显然是没有听进去，因为就在大风吹爆火之后的不久，刘惜君居然又一次的收到了他的邀请。本次王鹤也邀请他与自己一起合唱那首《晚风心里吹》，而粤语歌曲同样还是刘惜君的舒适圈，所以本轮他也不出意外的再次抢了王鹤也的主角风头。让晚风將我吹進你心內，燈影化情海，照亮我心之情難自禁。但同样是翻唱这首《晚风心里吹》，许多人却觉得李克勤的版本才是无可超越。当时在23年的年初，李克勤受某游戏邀请翻唱了这首歌曲，相比于刘惜君的版本，大家更喜欢谁的演唱呢？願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，燈影化情海，剖析我心當時難自禁，離岸天昏已化無點燈。